鄱阳湖畔是采欢家园，广阔稻田是他们乐园。春夏之交，繁衍生息，田野河沟自有翩跹。珍稀物种誉满世界，摄影师们耐心等待。光线长短炮聚焦才环，捕捉瞬间美如诗篇。天间彩环翩跹起舞，优雅姿态令人倾慕。它们时而飞翔，时而迷失，动静结合，美丽华服。天间彩环翩跹起舞，羽毛斑斓，金属光泽。它们时而真挚，时而嬉戏，自由自在，快乐幸福。